法身，法身寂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无垠空起来，三毒水泡悉之末，正实相无人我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逆，彼来沉静莫未成魔，今日昏明悉剖析，水无念，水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，万其机关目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妄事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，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，斋业寻知我不能，摩尼子人无事，如来藏理清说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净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然，水中捉月争莲得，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伏神清风自高，貌翠刚忍无故，穷世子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，贫则身长披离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中无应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过疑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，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涂自皮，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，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，不因善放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地，中亦空，说亦空，定位圆明无自空，非但我今不达了，菩萨之佛体皆空，狮子佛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，相向奔波歇次失切归，天龙即听心生慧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莫动静皆安，体安然，纵以刀锋长谈谈，纵以锋刀长谈谈，假老毒药也咸咸，我师得见燃灯火，多解尘世人苦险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已知龙骨何忧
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闻莫愁梦，直径琉璃含宝殿，既能解除如意珠，助力利他都不竭。将夜照，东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比上衣。降龙波劫，降龙波劫起，两夫金环明地利，不是雕显虚数词。如来宝藏千中基，不求真，不忘不断忘，不断忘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，万象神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归内外，豁达空，波音国，茫茫荡荡遭殃后，气由着空并依然，还如比逆而陀佛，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，成巧为，谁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正解将为止，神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地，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眼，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增若切天佛胆，正法雷，即法故此允许洒甘露，同向四大正无边，三圣五性皆行故，且善为利更无杂，纯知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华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无限一切水，一翠水液一叶色，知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即知一切地，归色归心归含义，含指圆成八万满，刹那灭却三七劫，一切世纪归世纪，以无连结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不涯岸，故离当时常湛然，秘籍之今不可见，岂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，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整入世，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后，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朝夕事，第一家舍所传灯，28代习天记，法东流，日出土，菩提达摩为出足，6代传以天下闻，
事更尤然，却得不遭无间业，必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人，旃檀林无杂事，欲觅深沉狮子佛，静静林间独自游。所作非勤皆远去，狮子儿众学后，3岁便能大消红。若是野干诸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闻言顿教，误人情，有疑不觉直须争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若断肠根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是千里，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无早年来即学问，一真好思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如入坑，却被如来苦呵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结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种性邪，错知觉，不达如来言顿住。恶圣精进悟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时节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悉内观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是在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亦依往争得国。在意行禅之见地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幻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已均在。狮子红不畏缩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理知幻众障无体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影沙，玻璃荧光争最绝。为魔大士顿除疑，有日克日消双学，不思议解脱离。妙用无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。万两黄金亦消得，闻骨脆身未执着，一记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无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除如意珠，信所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波，一切圣贤如电弧。假使铁人顶上缘，定会言明终不失。智可等，业可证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满净土，谁见唐然能几测？大象不有一兔径，大物不惧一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古今为尽绝。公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好三生。若在周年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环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更盖十字连闪兵，云雷震开不其土，天下神
香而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花显神通。舍其造其遮日夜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说，是卿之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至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镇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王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黄粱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颗手，1颗、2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爱享祈福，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洪清心，姓女王佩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点传师各位领任、副领任、组长以及各位全贤大德我们今天爱祥诵经呢就到这里，或者在这里祝福大家身体健康，晚安。谢谢红点传师的慈悲。感谢经理好，再见。经理、田经理晚安，谢谢。黄经理晚安，感恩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前贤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啊，感恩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组长晚安，红前贤晚安，连前贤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